真香。屏东基督教医院启用卫福部认证最高1152切数电脑断层及数位透视诊断遥控 X 光机，搭载全新 3D 相机技术，透过 AI 精准对位，辐射量降低 80%， 显影剂剂量减少 50%， 具有低辐射剂量，减少显影剂使用量，高解析度及降低影像杂音等特性，尤其拥有极快的转速，肺部检查扫描仅 0.5 秒，冠状动脉血管扫描检查约 0.4 秒，全身扫描只需两秒，大幅提升影像诊断精准度及速度。1152切的那个电脑断层哈，是咱那个高高频第一个最先进，它任何的心跳都可以做，甚至心律不整都可以做，鸟乱飞都可以照得到，连羽毛很细的细羽毛都可以看得到。这就是我们希望能够提早把病人可能。它有一些潜藏疾病。评级表示，这两项设备可提升医师在临床上的影像判断效率及精准度，及早介入病人治疗规划。目前已有民众接受心肌检查，特别邀请屏东东区福伦社社长林宏军现场分享检查过程。他表示，因为心脏不适到评级检查，经电脑断层扫描发现冠状动脉有异常，现已做心导管治疗，除去致命隐患，血压都维持正常。我从八月份开始就有莫名的心脏不舒服，然后其实做了蛮多检查，然后最后做了这个才发现说，其实就像刚主任讲的，我有点可能是先天性的。平基有这个设备后，我觉得对整个大屏东的人都是一种福利了，就不用再舟车劳顿跑到其他地方。1152切双球管双能高阶电脑断层，目前全台仅有5台，屏基此次引进的是高屏地区第一台，为屏东重症病患争取抢救时间。我们今年医院通过急重症的急救责任医院，那我们希望这两个很重大的一个仪器能够帮助我们的屏东基督教医院的医疗在屏东的医疗会水平会更加进步。那我想这两台机器可以发挥很大的功能，尤其在冠状动脉的摄影方面，那对急重症的病人的一些诊断，有很快的诊断，我们就很快的一个治疗。屏基医院表示，2024年屏基晋升重度级急救责任医院，承担更多紧急医疗救护责任。现在这两项装备进驻，对屏基而言是如虎添翼，帮助第一线临床医师做最快速、最精准的诊断及治疗。记者张如英、刘建荣采访报道。